姐妹，我不想上班了。你也财富自由了？啥？我被老板骂了。敢欺负我闺蜜，我早一车人干他！师姐们！当你有个努力共情你的有钱闺蜜，其实我很能理解你，这年头谁愿意上班呢？就像我爸，非要让我接手他那父子善意的公司。对了，你爸妈有给你办 family chat， 那应该勉强够你用几年了吧？姐姐跟我说什么呢？但那种生活你应该也不会喜欢的，每天就数数账户上的零，无聊死了。那真的很无聊了。帮金小姐擦一下。擦边的擦。开车会真是个公公。姐妹，我先回去了。我让司机送你。不用，我坐地铁就好了。我也一起，我还没有坐过价值几亿的车呢。那你家的劳斯莱斯一妹和法拉利250 GTO 算什么？可地铁大呀，就是舒服。你脸色怎么这么差？之前做那个项目熬了1周，脸都垮了。定期去美容院保养一下就好了。Excellent！ 我不喜欢去美容院。没错，我懂你，所以我就会把美容师叫到家里来。先试试这2瓶吧，雅诗兰黛智颜胶原霜，白天抵御抗老，晚上休愈抗老，搭配一块24小时长效抗老，不仅可以淡化6大纹路，遏制纹路生长，还有胶原复配肽，提高胶原合成，把你的脸提起来，又嫩又紧致。好丝滑，一推就吸收啦。那是，有了它抗老无压力，你拿回去用吧。这瓶都给我。你看我这脑子，这瓶配套用的叶胶原能修护的，差点也忘了给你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管家，以后定期送一下这个到静静家。我找个东西给你装一下。这够买我一条命了。喜欢啊？那我这还有几个闲置包包都给你。不过你要记得24小时给他们开空调哦，不然皮就会硬化的。我自己都吹不起那么久的空调。现在生活节奏太快了，只想停下来喘口气。根本就不是一个零的问题。富婆也会有她的烦恼吧？明天要去斐济潜水冲浪了。根本来不及烦恼。那你要玩得开心哦。当然开心，因为有你陪我。我也去。可是我最近手头有点紧，机票的话没关系，坐我的私人飞机就好。太突然了吧！本来我都打算在家躺1天的。那我就住栋别墅了，你躺1天。你要半山的还是靠海的？酒店很贵吧？是很贵。那干脆让我妈咪再买一套就好啦。这姐妹真好。这还哭，这都安慰不了他。唉，果然钱不是万能的呀。今天才迟到5分钟3分钟迟到就不算迟到了吗？那我工资是不是也可以打3折呀？已经有人踩老虎尾巴了。有啦。那就扣300吧。静静香，你又吃？只是去拿了外卖。谁点的奶茶？我得手快8。静香，开会要用的资料，整理打印4份出来。可是老板，我正在学习使用图片的影调控制质感把控技巧和意境审美提升呢。就是在 P 图吧？就知道使唤我。田丽佳，老板让你打印资料。其实是老板让我来盯着你打印的。怎么了？我没有快递可收了，我的人生没有指望了。好可怜啊！那以后我的快递就让你帮我收吧。我也不是那个意思，巧克力也让你拆，但是纸盒也可以拿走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吵死了！没人管嘛。啥，静静？哎，你不觉得今天的太阳很刺眼吗？是挺刺眼的。你可以帮我拿下包吗？我打个伞。原来是这个意思。哇，你的新包好漂亮啊！会不会太假了？双口，你真的很有眼光。公司新来的海龟知道吧？知道啊，他怎么了？哎，你们在聊什么呢？他背的包好像5、6万呢。我操，富二代吧？真的假的？我的好，欢迎光临。
一杯杨枝甘露打包。好的。嗨，没记错的话，你是我们公司的 administration 吧 ？Yes。哦，这里 nobody 坐吧。既然在 CBD 上班，我就得融入他们。我平时都到这一家喝下午茶的。哦，我跟你说，这一家的卡布奇诺可好喝了。嗯哼，我不喝卡布，我只喝 coffee。又要打包的杨枝甘露了。hold 住，静静 ，hold 住。客户很重视这次端午的营销。晶晶，我刚才在说什么？倒班时间。下班前写1000字检讨给我。菲欧娜，说一下你的方案。好的 ，boss， 本周我会提交一个新的 plan， for 他们这边最新的 SKU。预计 Monday 给到第1版。我要是说我没听懂，会不会很没 face？大家给他掌声。Abandon。听说了没？那人被开了，活该。难道我要找新工作了吗？你们能不能积点口德啊？人都要走了，安慰一下，关心一下，不行吗？静静，我们不知道你跟菲欧娜处这么好。菲欧娜。他被老板骂哭了。菲欧娜。晶晶，一起看一下，这把椅子我要给新同事。啊？你好，可以拍一下吗？哦，可以啊。可以可分吗？好。背着自己喜欢的包包去追一场日落。小姐，你的咖啡。行的。大小姐，你的咖啡。好。大小姐，你的咖啡。好。大小姐，你的咖啡。美甲不能不带钻。老板，有咖啡。晶，能告诉我你活得如此精彩的秘诀吗？要这样精致生活，职场之中标新立异，人设自述，真是当代生存时。合作型。这里是前台。打破外界标签束缚，前台蜕变空间美术观，身份自负，无需他人盖章。好可爱的手表呀！刘总，你的车停好了。啊哈！哎，这边。怎么是你这个服务员？怎么是你这个假名媛？来都来了，这样便宜下午茶吧。可以啊，给我200。算上员工折扣了。那93。不能没有糖分周末。对无效社交冷脸会热爱人生发光，面具自助是成年人的温柔铠甲。上班要选贵，基础款就不要再搭基础款。上午干活，下午就不干飞机。上午迟到，下午就要回点。工资基础，消费就不基础。摸鱼内容基础，摸鱼方式就不基础。身边的人，你就在公门口接应。摸鱼方式基础，摸鱼内容就不基础啊。晶晶，我电脑证件领卡，你找师傅看一下。工作能力基础。哦。重装一下系统吧。行，捅的螺丝就不基础。谁干的？谁干的？老板，电脑是晶晶找人来修的。信修。家人们学会了吗？让我当老板听课？不能，我只能把它当口。哎呀，你把他舔烦了，他就不会再来烦你了。那我也下不了嘴，你就把他当 crush 练手呗。我是魔力老板，滚你个鬼啊！今天再不出来就给我滚蛋！笑你不用交报表啊！这么有力气，活该一辈子做苦力。老板早餐吃了吗？吃的什么呀？吃了。厉害！老板，你这穿搭绝了！第一步，捧杀，瓦解他的理性防御。
直了，而且身材也能倒三角。老板，你亮了吗？没有。没亮过就这样。老板，你体质挺好的，就看你手怎么样。哇，又细又白又直，像是少爷的手啊！你这块手在女生这里特别吃香。难怪啊！真的，而且你头骨这么饱满，面部折叠度这么高，脖子也很有层次，应该有很多女生追吧？哎，还好了。第二步，热暴力，引起他的反感回避。准备一下待会的会议。好的，老板。几个人？睡多少人？是呢？吹女生是男生吗？要不给你准备套毯子。老板，你回家了吗？加班累不累？开车还是轿车？开是自己的车吗？有车还是电车？电池的话记得充电，记得拔。老板，你睡了吗？不要玩电子设备。我是在忙吗？好吧，我不会再打扰你了。是吗？记得热敷一下眼睛，缓解疲劳。我见了这么好，特别真的喜欢上我了。那你当老板娘呗，这样我们都能好。姐，你可不是这么说的，你说他一点就烦。老板，我那个表格。我就说有用吧，我下班后再也没被打扰过。休息的好，皮肤回春，轮廓都往上提了。那倒不是，是我最近用了全新赫莲娜黑绷带50面霜，活色仪浓度提高到50%，果然只有皇后才能晒死皇后，一晚上就能起效，提拉效果超明显。咦，那犒劳组织业地位还需要介绍吗？求求你别对自己太好了，这个送你啦。我可以做你天后吗？第三步，留痕世间，渗透他的日常生活，巩固胜利果实。全天候监控对方动态，第一时间点赞评论。这个点赞了你2012群内说说的人是谁？迟之香。哎，老板，你刚才发那个我也用过，而且历史非常悠久，非常好用。你说剃刀啊？我听说那个牌子德国有100啊，我还有个会，那我还不用你安排了。哇塞，老板，这穿搭绝了，简直了，身材有点倒三角，你练过吧？没有，没练过，底子也太好了吧！积极向传染了！不想干，别干！谁爱干谁干！干什么？不想干了！干个试试！干就干！干不了了！干杯！别朋友诉苦。今天怎么突然找我呀？想大家嘛。好吧，我失业了。咋的？不想当牛马了呗？还是你好，自己当老板爽死了。我公司倒闭了。唉，怕啥刘少？还有你爸给你兜底呢。哦，他前2天刚进去。啊？进哪儿了？对了，阿朱，你新房我还没去过呢，什么时候让我去坐坐啊？断供了，以后拿去马飞了。难得大家今天都有空，我们去自驾游吧，开志超敞篷车去怎么样？前2天刚撞了人，车卖了。唉，人没事就好，反正可以走保险嘛。10几年都没出过事，所以今年就没交，现在还欠了几十万医药费。哎，老杨怎么没来？他这是怎么了？我撞人的时候他就坐在附近。我去拿饮料。对了，小坚怎么没来？以前天天看你朋友圈秀恩爱。早离了。为什么？那天我回家接我时，看到床上放着一张离婚协议和一封信。哦，心里说这么多年，他其实根本不爱我，2字。哎，没关系，反正孙子更别说了。我去付钱。本来想蹭饭，是要我纯请客的了。不好意思，余额不足，账卡也没钱了。要不请您朋友付一下呢？算了吧，他们比我还惨呢。找个新鲜态。老板，我现在继续回来给你当牛做吧，你可以给我500万级。我操，这几天火了。是吗？我一直都很火辣。真的被我说话点赞了，这是你吧？哇，真的！你看别人都夸你，是我，就是我！当我爆火后，注意点形象啊！你现在可是公众人物。是哦，我得赶紧开个账号。你的外卖。哎，我刷到过你，你是那个喝水姐。是我。快说点什么？大家回去注意安全。啊！景象，时代来了！你有这样的颜值进入互联网？静静，
要是胖了过不来，就走这边的货物通道。请勿堵塞通道。哇，静静，你都有9000多粉丝了，这是什么？我打算做点周边送给粉丝宝宝们。送？卖呀！啊，不好吧？立马建议贴啦！你想的转化率这么高吗？你忘了那50万点赞视频了吗？里面还有49.1万数的潜在粉丝呢。是这么算的吗？师姐，这份外卖给你吃吧。这也是粉丝福利吗？不是，我只是怕吃了火鸡面会变胖。我谢谢你啊。那你不吃饭呀？哎，反正只能吃点草了。再喝冰美式消消肿吧。你怎么了？天一热就喜欢冰的辣的一起吃。那你经常嚼点这个。小一点点味道还挺好。那当然。你听吗？是纸的。好个啤酒泡枸杞。金水期呢，我给大家准备了精美周边，大家想要的可以来我的小店购买哦。欢迎回来。所以当初那段喝水爆火的视频是你自己拍的？是随便拍的，没想到就火。阿姨，你也要买我周边吗？这些纸壳子你还要吗？阿姨，我给你签个名吧。不用。他转身就走，像下定了某种决心。谢谢 Happy birthday， 生日快乐，朱姐！谢谢静静。哇，什么呀？送我这么多呀？什么啊？鞋掉地上了，能用脚把它们捡起来吗？有病！哇，迪迦哥，你的脚味道好特别哦，能把配方告诉我吗？外号型人格有多爽？静静，我不小心把你的口红弄断了。没事，你也不是故意的。要更新的就可以了。啊，还要赔啊？断了也能用的啊？是啊，那就赶紧拿去用，要更新的就了。这点东西还计较？他是不是朋友？哈哈，谁是你朋友？你这种人绝对不可能是我朋友。你真会开玩笑。我没开玩笑。给钱。给你转了。哟，这准备去见谁呀？见客户啊。见哪种客户啊？我自己来。看拎了半个西瓜回来，太去了吧？谈生意靠的是本事，又不是化妆。哼，他急了。当然急，你被狗咬了不急嘛？说谁呢？不仅心脏，衣领也脏，真恶心。我衣服昨晚刚洗的。那就是根本没洗干净。对牛蓝月亮至尊洗衣精华好好洗洗吧。像你这衣领子，用至尊就可以了。而且里面的成分可以定向去除衣服上的蛋白类、淀粉类物质，可以有效防止衣服发黄。看白衬衫洗得干干净净，难怪你总是穿得很干净体面。那是自然。都聚一起干什么？老板，你来的正好。刚刚苏老师给我讲了个很有趣的段子，我让他再给你讲一遍吧。啊？见哪种客户是什么意思？你能再解释一下吗？你好，可以把声音调小点吗？关你什么事啊？原来你出门不仅忘带耳机，素质也落家里了。我就放。你们能不能安静点？你都打扰这位帅哥玩手机了。他出生时就没有耳朵，脑袋上挂着2片多肉。讨厌，你们就不能让他吗？来，帅哥，再大点声，有听不懂的地方，我帮你翻译。定个6点半的闹钟，明天绝对不会迟到。知道了，为什么闹钟没响？当代年轻人的记忆力。怎么想不出来啊？这不是地铁站啊，对不起。我为什么要说对不起？不客气。谢谢。我为什么要说谢谢？这500啊！帮点杯咖啡，拿铁去冰。美式加冰。拿铁去冰。既然很好啦，哪杯去冰更省钱呢？今天我吃爸爸。啊！干嘛呢？对不起，老板，我马上去干活。
老板，帮我点杯咖啡，拿点去冰。我刚才要干嘛来着？啊，去厕所啊！豪哥，我杯子呢？我杯子哪去了？去了老板办公室 IP？ 没有。他去了个厕所？没有。我杯子呢？到底谁偷了我的杯子？姐妹，我今天可倒霉了。没事没事，我们明天好好出去玩一下。好呀。哎，我手机呢？等会儿聊，我先找你手机。哎，你手机不是在？我手机呢？等一下，我身份证呢？不急，慢慢找。在的。等一下，我身份证呢？刚才不是在包里吗？我放兜里了。我身份证呢？我帮你拿着呢，跟我的放一块，你就放心吧啊。哦。我车票呢？我车票呢？哇，现在都可以上身份证了。对啊。我身份证呢？五车七。哎，姐妹，我们哪个车厢啊？5车。不对，7车。唉，我就坐飞机。什么无聊啊？徐佳玲同事奖励自己吧。女人通常把男人分为4类：边系、唇系、柴系、犬系。For example， 边系说教。小年轻人懂什么呀？我考考你。唇系听话。是我妈说了，我不是妈宝男。柴系装傻。他真的只是朋友，你要这样想我也没办法。静香，早上迟到扣500啊！犬系乱叫。对了，这是新来员工小郑。老师好，请多指教。叫你啦！静香，别太肤浅了，看人也要看他的内在呀。内在也是相当不错。你看看小郑哪？谁看上他了？喜欢就去追啊！那万一他对我没感觉呢？如何判断一个人是否喜欢你？1. 看他回消息积极不积极；2. 集体目光测试，人在说笑时会下意识看向自己喜欢的人。你和小郑真的对我有好感啊！哎，静姐。这个下班啦。对啊，好可爱啊！哪可爱了？这小圆筒。小头男。还可以装奶茶哎！你这个电瓶车也太可爱了。这是我的爱玛元宇宙 Play， 颜色软乎乎的，在路上超吸睛，搭配甜甜圈大灯和菠萝纹轮胎，可爱又实用。在哪里买的呀？爱玛专卖店啊，现在爱玛718直播节，优惠力度超级大，不用算都划算。每天都骑着可爱的车车上班，难怪静姐总是元气满满的。想不想体验一下？我带你。抓紧哦，我要加速啦！电瓶车不让带人，我自己走吧。哎，我车刚好没电了，一起。小郑，那个小心。3. 有没有主动和你肢体接触？早知道再试一下 KTV 了。你没事吧？既然你向前走了一步，这剩下的99步都由我来。郑德柱，他谁？你女朋友啊？死脑快想啊！嗨 ，I'm 静静。Nice to meet you， 好高兴认识你。你干嘛？冰美式风格就是这样子打招呼的啦。哈哈哈，阿姨。Me too。我还有事，先走了，拜拜。Me too。丢死人了！你真敢要啊！我招一个文秘，你凭什么要我开3万的工资？我拿过全国女朋友语言翻译大赛1等奖。招我进来，我可以帮你解决家庭矛盾，帮你平衡事业和生活。我自己女朋友不比你了解？你在干嘛呀？什么意思？还有别的意思啊？这不，我好无聊啊！你一直在那边打游戏，这家就你一个人吗？人再不来陪我就死定了！这样的翻译啊，也不值3万啊！你知道今天什么日子吗？我想买包。我们去逛街吧。好。这个怎么样？我觉得这个有点贵了。好。我太喜欢了，可是我不好意思让你送我，但是如果你要坚持送我，会非常非常非常开心。
就要这个，买单！不要，太贵了。宝宝，我爱你。要不，不管你饿不饿，反正我饿了。那我们找个地方吃饭吧，你想吃什么？我随便。你选几个好吃的餐厅让我来决定。那宝宝你等等，我现在找一找。你能不能快一点？我都要饿死了。现在怎么办？乖，你喜欢打游戏，我们去看看有什么好吃的。多少天出来的平板？为什么没看你带包啊？因为这是 Redmi KitKat 8.8英寸黄金尺寸，拆丢就走，性能广告。不管是应急办公还是通勤找工作，刷视频、玩游戏都可以轻松掌控。这么小的平板玩游戏不得卡死？别小看它，除了天玑9400加体健芯片，它还搭载了万级低速散热，主流游戏纯特效持久满帧。我承认你有点本事，但3万能不能再便宜点？上哪个项目多亏了你们。等等，你要是觉得我烦了对我厌倦，你就早说。成功不如感动，不如我们现在就分手。差我想这么多，那怎么回啊？是的呢，我还在跟领导一起吃饭，8个人点了10个菜，我点了1碗米饭，估计还有半个小时就结束了。今天也好酸宝宝，还有我刚刚点了奶茶，应该快到了。不好意思，军师，我刚开始声音大了一点。3万1分不小，请你尽快入籍。难道你们天天坐着等业绩吗？我站着等。你说什么？没有啊，我没说话啊。有同事周6在家把腿摔伤了，为了大家的安全，这周开始单休。你再给我说一遍。当老板能听见我的心里话。看个剧摸鱼。静静，把杂物间整理一下。好大，正好在里面玩手机。去手机给我打个电话。哇，妈好脏啊！难道我真的听到他的心里话？这人生太悲哀了，满月姐妹周末出省完几天，赶着单休，谢老娘姨妈都提前了，又闷又黏，肚子又痛。我好像工作室有自己的小丽丝。还有这下头老板一直盯着我，故意找茬，上厕所也不拉拉链，真恶心。这果然能听见，太晚了。唉，赚钱的速度还没姨妈流得快。晶晶，给你这个，这有点益生菌卫生巾。对啊，它里面添加了益生菌科技，可以帮助促生有益菌，提升我们女生经期滋护力，双重呵护经期健康。好薄一片，让它够用吗？放心吧，它虽然看起来薄，但是很难吸，而且表面添加了蚕丝成分，特别柔软，夏天用也不闷。真不错，我也要囤点。是老板刚才和我说，公司以后给女生免费配备卫生巾。其实他有时候还是挺温柔靠谱的。没错，就这样夸我。他本质还是个恶心的人。这我去买了汤姆吧。吃了也不健康。别走进我内心，好帅呀！咦，烦死！3年1次1 5 9 2 6。非富贵。哎，李磊 ，My name is 韩妹妹。还1分钟就放假啦。静静，和我去见下客户。好。看老娘怎么整你！贵司在风险处理上有什么措施吗？两只老虎，跑得快。完了什么？我跟你开玩笑呢。那我说一下我们这边的诉求。首先，贵司要是不想诚心谈，那就算了。啊，不是的，你再给我机会，我组织一下语言。我们不是浙江温州，是那个，我想说，我也说，求求你别再说话了。他也没说话呀，难道？平凡的早晨。你老公，你官人，你枕边人，你卖口子，你大猪蹄子，你真不天子，你大。这是我男朋友。这件事是在穿手机啊！老板，你写真出来了。对啊，你们在抢拉布布啊？这不是下单就有吗？你抢到了 ？Of course。你们不要吵啦，老板生气了。哪一个？看看。等等。啊！你这拉布布和我不一样啊。对，和图片也不太一样啊。这是隐藏版。啊！你们看。我这怎么不会走啊？我买到盗版了。
你还骗我！我同事告诉我，他那个就会走会跳的。老板，这需要你签字。哎呀，老板生气了，你别惹他了。大家都不会察言观色啊。你怎么不开心啊？你怎么知道的？因为你做了阿里巴巴普惠体悲伤美甲。我的中介结婚了。啊？什么中介啊？我是波妞。别玩了，我只和你一个人说，你别告诉别人。你放心，我男朋友出轨了。啊？这么突然？是不是因为我不够优秀啊？你不要拿他的错误惩罚自己。我也告诉你秘密，你可别告诉别人。好。我的拉布布是假我也告诉大家一个秘密，其实我生闷气是因为大家早上……孩子，你真想知道啊？